地，支持明日大嶼，支持明日大嶼，中地分散唔集中，中地分散唔集中，光子作業都要地。我覺得在施政報告裏面提出明日大嶼這個計劃呢，其實是一個好的出發點，要為我們香港增加一個建立一個長遠而穩定的土地儲備。至於現在有一些社會裏面有這麼多的反對聲音，我相信就是因為他們對有一部分是因為對那個計劃的不了解啦。所以我覺得呢，政府應該要出來講清楚，將更多的資料告訴市民聽，例如是不是那個1000公頃是會分階段進行，有先做1000公頃，然後先再去研究個700公頃啊咁樣，又或者係成個計劃，當有啲人擔心係咪會喺影響個環境啊，或者喺技術上面會啲對於天然災害，天然嘅嗰啲嘅不可抗力嘅一啲風災啊等等，會唔會有一啲嘅影響咧？咁其實政府喺技術上面啦，都應該要講清楚。另外就係造價啦，大家都可能會擔心個造價，咁究竟係咪會好似有啲人講到嘅好似天價咁樣咧？咁我覺得咧，政府係應該要俾多啲資料去做，但係如果我們再不盡快去為填海造地做一個決定的話，去決定去盡快去展開這些工程的話，其實我們擔心就是那個土地供應仍然是不足的時候，怎樣可以解決到我們現在這麼困難的一個房屋的問題呢？所以一個長遠而穩定的土地供應，而可以讓市民看到我們是有一個長遠而穩定的土地供應，其實是非常重要的。